好，那我们要怎么把这个做好的音乐放到游戏里面这个部分稍微跟大家说明一下。那我们这边有2个音乐，一个是主题曲，一个是背景音乐，所以我把 Star 这个我们原来的这个界面的部分把它叫出来。那因为这是事件表2啊就是这边我们目前只有一行在这边按键按下去之后，然后跳转到下一个场景，就是现在的 Level 1，然后就是这个场景。那音乐放上去很容易首先是你必须先把音乐放到你的资料夹里面，这个专案栏里面的资料夹。那做法是这样我们之前有讲过那个，就是我们讲过这件事情我这边现在有我们之前做那个角色跳到场景外面之后，在场景外面我有给他一个尖叫声这个，那所以在这边可以找得到一个声音的一个就是资料夹，在这上面呢，我们按右键滑鼠的右键，这边直接选导入声音这边可以导入音轨，然后我们就找到我们刚刚做的音乐在这边。那我们要找到我们剪接过的，一个是没有剪接的这2个可以用 Ctrl 键按下去，2个可以同时选起来，它就会2个把它载入进来。那它会重新编码就是这个地方很特别，就是它为什么要这样子，就是把资料重新再编码，等于是有点压缩的过，所以它一个档案是 1.1 MB 3.1 MB 那这个比较短的就比较小比较长的就这样，然后把它导入进去，导入进去之后，在这里资料就有2个，那这样一来我们才有办法在这里面再进行这个把声音加进去。那首先是第一个这个系统这边我们这边现在是按钮，然后按下去所以基本上目前的事件只有这个。那我们这边就必须先增加一个事件，然后增加事件的时候，我们选择系统然后我们希望它开始执行这个场景的时候场景开始的时候这边就是说场景只要一被打开，它就开始这件事情，我们就点开它。然后呢，在后面再增加这个动作，也就是说，当这个场景一旦被载入进来的时候，这个场景本身它就执行这下面的动作。那这里我们就选择音频在这边。那我们这边选择音频之后，我们要选择什么？选择播放然后继续。那这边呢就可以选择这个你要的那个音档音轨。那这边有个回圈，就是只播放一次呢，还是回圈播放？我们让它回圈播放这边稍微跟大家讲一下。然后音量这边都是0就是你原来声音的音量大小。如果他觉得它太大，你就要降低音量，就会是负值那如果你的那个音量过小，你要放大，就要增加正值这个2者是这样那其他这个都预设值就好，然后完成它。那这样一来，我们在播放的时候，假设我现在事件2的这个 Star 的这个，我把它播放起来它就开始，它的音乐就会出现那因为这边其实如果不太希望它太大声的话，这边我们就回去这个事件表2，在这个地方就我们回去，我们把音量降低，譬如我设-10它就声音就会比较降低一些。这样声音就会感觉好像比较远的感觉那也不会觉得好像很吵就是这样，会不太一样。那这个 play 的 game 这些东西，其实如果你希望它按下去会有不一样的声效的效果的话你可以在这个按加按键的时候就新增一个动作这个新增动作也是一样，就是音频然后你可以选择它播放一样你可以选择不一样的声音比如说我目前我就有尖叫声这边就适合用音效，而不适合用配乐。那我就让它只播放一次就尖叫，就按下去会尖叫就对了完成那这样一来我们这样执行下去按下去它就会尖叫这样。然后各位会发现进到这个音乐还是没有停没有错，所以请各位同学要特别注意。所以你在这个按下去之后，除了这个尖叫之外，另外你这边还要再新增一个动作什么动作呢？就是在这边要停止
停止所有也可以，或停止也可以因为我们这边除了也只有这个停止而已那这边的话就会根据你的这边我们没有设定标签那我们就停止所有好了这边一旦写着停止所有，所有的你按下去按键的那一瞬间，全部都会停止我们看一下效果会怎样。那连自己都停止了所以这边的话就比较不太一样。所以如果你需要那个就是设定的话，这边其实是需要稍微设定一些东西所以停止所有这边也没办法完全使用。我看一下，播放按名称它却没有停止的名称好，那这部分我们就这边就删掉它。那这边要停止的方法就是到前面这边就是这个事件表一，在它一开始的时候载入的时候，这边新增一个全部停止就可以了停止所有的就好这样子。那这样一来，我们在这个开始播放背景有的时候按下去有到这边，不过时间也是很短好，这样也是可以做到这个效果啦。那这个是我们讲刚刚的配乐。那如果背景音乐的话，就要到事件表一这地方那事件表一的做法是这样如果你是进来就要播放一样在这边在停止音乐的后面开始播放开始播放这个，然后这边就选择我们第二个回圈播放好了虽然这个就没有太大的差别。那音量一样，我让它复时然后完成我们看一下它效果会怎样。这声音就比较快乐一点那不要忘记的就是这边要注意的就是死亡的地方就比如说看一下这里外星人碰到这个谁的时候，我们就要让声音停止就是我们在这边再增加一个停止所有这样停止所有这边我们可以复制一下另外一个地方就是调出外面场景外这个地方这边也要就停止所有，把它放到最后面这里就在场景外这个地方就销毁物件的这一块不过因为这边比较注意的是，因为我们有那个尖叫声所以等待2秒，我看一下会不会有一些问题我又重生了。好，大家会惨叫完之后，他才会那个就是惨叫完之后才会那个所以这边的等待2秒还是有效的啦所以你这边如果这样的话，那么实际上按下去按键这地方，我们也可以让它等待2秒这样子。那这边大概不用到2秒，大概2秒完成这样一来就会产生只是它要等待的时间就会比较把它拉到下面来看看还是很短好，那另外一种方法是比较特别的就是说设定一个范围让它碰撞就是说假设
我希望我一开始就不要一开始就播放这边一开始就播放就不做就是另外一个碰撞另外一个碰撞它才开始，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可以新增一个物件，这边我们一样选择精灵然后把它放在这里，然后这边就随便填一个东西就行了，然后完成它精灵。这边我把它music play 先把它，那我的意思就是说我只假设我的角色碰到这个这样假设碰到它那就开始播放也是一种方法就是一开始不播放就是我把这个音频的这个把它先裁掉它停止所有还是一样就是当我们看到它的时候，那这边的话就是我把它放在我现在增加最后面我们这个 play 开始继续然后碰撞到其他物品那边，那我就选择我刚刚的这个music PL 这个按加确定，然后完成。意思说碰到它之后做什么呢？做音乐播放在这里就按播放，那选择这个声音那就完成这样子那这个当然你可以放在最后面也可以啦就是你也要把它提到前面去，应该也是没有太大的差别。那这时候呢就会变成一开始的时候是不会有音乐的，等到我碰到它之后开始才会有音乐，所以这样的差别就不一样那声音一样，把它稍微小声一点，8好了那不要忘记的是这个东西就要变成透明就不然的话会很怪这边就设定0这样子那这样在场景上面就会看不到它就会不会显示出来最后我们执行一下然后我只要走过这边它就开始播放这种方法也可以所以事件表这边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做那我这边的停止所有就不需要那这样一来我们就可以就是这个尖叫声就可能可以比较长一点然后从这边碰到它之后开始好，那今天稍微就把这个配乐的部分讲完了音效部分就下礼拜，今天没有时间了就是这边。那回去同学们可以稍微自己试试看把最后声音放进去看看。